都欢迎来到最新一期的魔玩杂货部，我是部长七三。今天我们来看这个，万代正式发售的Deluxe 你听懂啊？我们的鬼灭之刃这把日轮刀呢，终于是非常意外的出了这一个 DX 版本。然后这个包装盒呢，也是一如既往的是我们假面骑士啊战队这个系列这个 DX 的包装啊，这个非常熟悉。这边的话会有一个书籍这个结构啊，正常的这个包装就是这样子一个样子。然后正面的话画着我们炭治郎炭治郎が喋る。音が鳴る啊，就可以通过玩这个水之呼吸特效键，还有这个火之神神乐特效键啊，可以我们喊出非常多的一个音效。然后正式的一个包装的话就是这样子一个样子。然后我想吐槽一点啊，就是在这个包装当中啊，除了这个刀身以及各种特效键配件之外，这里面是一张连附带一张说明书都没有的。所以万代现在是已经吝啬的到连一个包装里面连说明书都不给了。如果大家想看说明书的话，记得去扫这边的这个二维码啊。就是这样子一个样子。那说起这个《鬼灭之刃》呢，现在日本这边呢也是正在那个无限列车篇正在非常火热的上映当中啊，也是接连突破那个票房奇迹啊，真的是，这个真是。鬼灭真的是已经在日本这边已经是火出圈了，真的是。然后今天正式发售了那个一番赏的那个《鬼灭之刃》版呢，也是一经发售之后，迅速在日本各大这个二手网站这个转卖这个价格呢是非常惊人。好吧，部长也就不去蹭这个热闹了，好吧。OK， 那我们赶紧打开包装看一下里面的内容物表现如何吧。内容物呢也很简单，首先就是这个日轮刀的这个刀柄已经渐恶的这一个部分，可以看到造型的话其实还是可以，我们待会儿再来看。然后是这个水之呼吸这个附带特效键的这样一个刀身，然后是我们火之神神乐的这一个断剑形态下的这一个特效键啊。然后值得注意的是这一个火之神神乐啊。这个特效键啊，其实这个的话已经涉及到那个开发者博客当中这个开发者他所说的一句话，大家可以隐约可以看到，其实在这个火之神神乐，它虽然用的都是这种透明零件，但是可以通过在这个地方，可以稍微在那个光线这个照耀下，可以看到这里面是一个透明的一个结构。通过这样子一个故意做出这种透明的这种半透明结构啊，来还原出当时剧中在那个蜘蛛山和那个下弦之鬼泪打的时候那个断刀的那一个效果。可以看到，其实这个设计的话，其实还是蛮还原这个动漫原作的。其实，好吧，OK， 那整体的话就是这三个东西啊，其实也不是很多。OK， 我们呢首先来看一下这个剑柄。那这个剑柄呢，其实怎么说呢？其实这个看上去这个塑料感其实还是蛮强，这个玩具感呢其实还是比较十足的。整体的一个造型设计呢其实还是蛮 OK 的。然后这边是电源，然后这次喇叭呢是坐在这个后面，这边是电池舱盖，整体的话就是这样子一个感觉。拿在手里的话，一个成年人拿的话正好啊，两只手也是正好可以拿着的，然后我们打开这个电源开关。大家可以听见一个稍微有一个非常清脆的一个启动音效啊，就是这样子的感觉。那我们首先来我们直接就来试一下这个三个模式当中的一个动作模式 Action Mode， 然后我们通过按这个按钮一条手。大家可以发现啊，他在爆完那个水之行之后啊，部长是做出了这个挥刀的动作之后，他才会发出这个之后的那个砍击音效。这个就是一个动作模式，在这个断刀情况下的一个模式啊。我们接着来。可以发现，在发动这个溜溜麦的时候，它是可以通过你这个挥击的次数来对应发动这个特效这个音效一个次数啊，这个还是蛮还原的。寒天的气音がめちゃいい啊，这个特效音就比较赞了。
十字形。OK， 那这样子的话就是一个这个动作模式的一个演示 ，Action Mode。哎，其实可以看见，它通过你这个，它其实对应这个挥刀这个动作，其实它发动这个灵敏度还是蛮强的，可以看见。那大致就是这样子一个样子，好吧？这是一个断刀模式的一个演示。我们接下来换上这个水之呼吸的这个剑靶来试一下这个正常模式，好吧？那这个连接呢，其实也非常简单，通过把这个刀身和这个剑柄对应这边插进去就可以了。然后它这边触发的这个机构呢是什么呢？我来看一下啊，它这边其实跟那个 TX 玩具假面骑士那个一样啊，它这边会有一个2个触发位点所以说一个是对应水之呼吸，一个是对应火之神神乐，然后对应的话这边应该是有对应这个槽位啊，果然水之呼啸还是这边一个。火之神神乐的话，这边一个那就对了。这个触发原理机关还是蛮简单的。OK， 我们来试下水之呼吸，一起把球。首先呢，部长想说一下，其实，在插上这把水之呼吸的刀身之后个人感觉意外的比我想象当中要长很多。设定当中应该是58公分嘛，应该好像是。所以整体这把剑的这个长度呢，有我们这个正常这个火焰剑的这个2倍大。这个2倍长差不多，然后这个长度和我们之前已经做过评测的那一个巴萨的那个土豪剑，和土豪剑差不多大，宽度长度差不多，大致就是这样子一个样子，好吧 ？OK， 我们来听一下这个音效，也是10种，いきましょう。就是把刚才就是爆了这个水之行之后和后面的音效连起来，いきましょう。那关于刚才的那一串演示呢，其实那个炭治郎在报那个全集中的时候，只有在报1之行的时候说了一句那个全集中，这是因为什么呢？他其实在发动这各个水之行的这个音效的时候它会有一个时间间隔。如果说各个行之间的间隔如果超过了5秒钟的话，是他在发动每一个水之行的时候，他都会说一句全集中的。比方说这样子我们来过一个5秒钟，我们再来发动一下。过5秒钟，这个全集中就会爆一下。不过5秒钟的话，就直接喊爆下一个行了，就是这样子一个样子。然后呢，它还有一个锁定的一个这个模式比方说，我们通过把这个按钮长按下去，然后它就可以锁定当前爆的这个行的一个音效了，然后就会无限循环这一个音效。我们来试一下。所以多按几下的话，就可以实现一个比较鬼畜的音效了。
大致，大致就是这样子一个样子，好吧 ？OK，那个水之行呢，我们这个演示过了，我们接下来来看一下火之神神乐啊，然后把这个剑柄这个拆卸下来，其实也很简单，它这边对应的话会有2个槽位，我们把这个手指放进去，然后这样子可以非常简单就可以把这个刀柄给拔下来，然后我们再来换上这个火之神神乐，哎，一个火焰的一个音效在这一个模式下的话，其实可以看到这个断刀这个样子，其实还是蛮帅的其实，发动火之神神乐，跟蜘蛛山跟泪打的那个最后那个第19话，哎呀，还是看的部长还是比较热血的OK， 我们来听一下这个音效，一起来说。那虽然是只报了一个火之神神乐元武，只有这一个型的一个招式不过它对应的后面的音效呢，一共是有3种，对不对？然后包括最后一种的话，是在把那个泪的那个头砍下来的时候的那个砍头音抓的一下，对不对？整体的话就是这样怎样的，我们再听一遍吧。其实可以在家里自己玩玩的话，还是可以发现比较中二的。其实，大致的话就是这样子一个感觉。然后关于这一个火之神神乐的话，它应该是没有锁定的一个音效的，你看，按钮长按的话并没有反应所以单纯就是这样子的一个游玩效果，还行。我们最后来试一下，能不能和这个圣剑驱动器连组，好吧？这个显然这是插不进去的，那 OK， 以上就是本期节目的一个主要内容了。今天我们看到的是这个传说中的鬼灭之刃 DX 炭治郎的这个日轮刀一阵把玩下来的话，部长感觉其实这东西其实还是蛮有意思的虽然这个可能这个喇叭这个音质的话可能有点低，然后再加上这个台词的话可能会比较少为什么说少呢？其实这个包装上面他自己有说可以还原出剧中的超过50种的这个音效，然后部长呢数了一下，那除了这个水之行的10种加火之神神乐元武1种，它其实实际上硬算的话只有11种他说的这个50种估计是把后面那个各种发动必杀或者说特效音应该也是算进去了，对吧？变成了这个变相的50种。所以说部长呢原来是指望除了这个各大招式的这个音效之外，还能再加一些剧中人物一些台词什么的显然这个万代是没有这么良心但是呢，像这个台词以及像是红莲华那种主题曲会收录在之后，像那个万代成品部会发的那个 Proplica 的那把日轮刀里面，那把的话也就是传说中1:1尺寸然后被朋友们戏称为 CSM 的那个日轮刀。那把刀的话，部长也已经成功预定了，到时候也会带来评测，所以的话记得关注，点一波关注好吧？那 OK， 以上就是本期节目的一个主要内容，感谢小伙伴记得多多关注我的频道，并记得点赞、投币、分享支持。我是部长7赞，下期节目再见，拜拜。